来的我万语千言，白云悄悄阑干，禁不住失落的迷乱，点亮小楼灯火，君不山这一片微寒，心中隐隐起见，好久不见，让一声好久不见代替我万语千言。大家一起唱。太久没见面，聊不完的啦。首歌来开始哈，今天也是大家实在是很难坐定，因为太久太久没有见面了。今天我们很难得聚首，所以大家尽情的唱，尽情的讲没有关系，这里不维持秩序的。好，在爱忙的青春岁月，都是我们生命中曾经有过的缤纷色彩，我们来唱一首《生命的阳光》。是我一个吗？哎，有音乐吗？龙在哪里啊？吉他手。你像春天，就是这个开始哦。我们吉他小组即将重出江湖。这里准备很多吉他，但是吉他手都不敢出来，都生锈了。阿花应该要上来一下，阿花。啊，赖怡聪是前天。你们拱我上来实在是没什么好处，因为我只会做个样子而已。我最近手变得很嫩，你还不信来摸摸看，感觉比你还的手还嫩，所以根本不能弹吉他，好吧？做个样子也可以啦。那我们知道一下节奏。哎，那个上面就有了。哦，好。上面有就别看到你了。歌词在上面，歌词在上面。你像春天，哎，气刚掉。
有重复吗？有重复。第二重复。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实在太久没有看了。二十几年没有看。你现在都是钢弦是吧？我以前不是有尼龙弦的吗？向往奔腾在大海，我曾盼望飞翔在天空，自由自在心胸开怀，无忧好像在燃烧，沉沉的夜徘徊在木棉道，轻轻的风吹过了树梢，这个完全没木棉道，我真难忘掉那是去年夏天的高潮。